大的一间仓库啊！而且门上真的有个洞，但出于礼貌，还是先敲门吧。你好，有人在里面吗？打扰了。门没锁。仓库的主人好像不在呢。怎么办，希儿姐姐？我们要在门口等他回来吗？不，还是先进屋调查一下吧。仓库的主人可能遭遇了什么意外情况，我们得快点找到他。没事吧，苏莎娜小姐？没事，只是一下踩空了。这里有个台阶，房间里也乱得无处下脚，希儿姐姐也要小心呐。苏莎娜姐姐，我们没碰坏什么证物吧？哼，小空关心的不是我，而是证物吗？没事的，别看我这样子，因为平常总是摔倒，已经习惯控制下落的姿势了，所以绝对没有压坏什么东西。哎，这是什么？红色的球？这不像一个完整的部件呢，更像是什么东西被弄坏后掉下来的。不要盯着我看呀，小空，我刚刚真的没有撞到任何东西，至少没有感觉。如果苏莎娜真的碰坏了什么零件，我们应该会听到咔嚓之类的声响，可是刚才什么声音也没有。我想它可能是这个仓库里本来就有的东西，可是这东西到底是做什么用的呢？不好说呢，先把它当作证物收起来吧。这座仓库里一定发生过什么事情，我们抓紧调查一下四周吧。苏莎娜，小空。小空，能过来帮忙看一下吗？怎么了，希儿姐姐？这个商标是来自长空市的企业吗？总觉得有些眼熟，但是又记不太清楚了。马克兔，你能回忆起来吗？给我们一点时间吧，希儿姐姐，马克兔应该能回想起来的。拜托了，小空。这个是……看起来，这里的主人在偷偷摸摸地搬运某种货物。只是这个康、新和寿又是什么？
这一大堆杂物，难以想象只有一个人在这里生活啊。虽然整个仓库刚刚遭遇抢劫，但从生活用品和货物被混在一起摆放来看，这份杂乱应该不只是无貌者的功劳。大概这里的主人原本就不怎么收拾房间吧。苏莎娜，你手里的是？啊，这个呀，这个我管它叫生物线索分析仪。总之，是可以用来分析案发现场留下的生物证据的仪器。那在这里可以提取物证表面的指纹，还可以检测是否有体液、毛发之类的残留，然后连接到外部的生物信息数据库里。如果犯人留下了自己的基因信息，很快就能通过对比来锁定目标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无貌者成员的基因信息也在数据库里有备份的话，就能弄清楚他们的身份了。如果顺利的话，只是到目前为止，好像还没有任何人成功提取到过他们留下的基因信息。不过没关系，这次我可是会对这里进行地毯式搜查，不放过任何一个角落。等着看我的成果吧，希儿。加油啊，苏莎娜。有什么收获吗，小空？我让马克兔帮忙测量了仓库的体积，还确认了它的基本构造。基本构造？这种秘密基地一样的地方，不是总会有像密道、暗门那样的设计吗？我就想确认一下，这里是不是也有？那结果如何呢？这间仓库只有一扇正门，还有一个很小的通风口而已，连马克兔都钻不过去。这里的主人大概用了1/5的空间堆放自己的私人生活物品，3/5的空间用来堆放货物。至于剩下的部分，实在是太乱了，就连马克兔都没办法把它们扫描清楚。不过，至少可以确认一件事，从地面上留下的印记看，曾经有大量货物被摆放在这里，但它们现在全都不见了，只剩下了这几个空箱子。我明白了，辛苦你了，小空。这些空箱子也只是全部货物的一部分吗？之前这里到底囤积了什么东西呢？